大家好，今天去花市里面呢，买了一包丝瓜种子，买回来怎样培育，让它快速的长根、冒芽，然后呢，再移栽。我们可以通过培育的方法，然后呢，再移栽。首先呢，把这些种子浸泡，让这个种子吸饱水分，更有利于后期冒芽、长根。泡上3-4个小时就可以了。再给大家说一下。这个土壤我用专业的植物培育土，主要是疏松透气保水，更有利于种子冒芽。然后呢，准备一些一次性的杯子，一个杯子放一颗种子，方便以后我们移栽。把这个资料呢全部填满这个一次性杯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把浸泡好的丝瓜种子一个花盆放一粒，接着就是给它浇透水。浇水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添加一勺快速生根粉。这种生根粉呢，含有天然的活性生根物质，好，中微量元素钙、锌、锰、铁。浇给种子呢，能促进它快速的冒芽长根。然后呢，就是把它放在阴凉、通风良好的地方。平时的养护主要是增加这个土壤的湿度，拿喷壶经常给它喷湿水雾，保持湿润呢。更有利于这些种子快速的长根和冒芽。我这一盆呢是一个星期前移栽的，现在呢已经长到这么高了，是时候给它移栽了。好了，再见。